双子座。双子座在2019年的桃花运不算乐观，在这一年里，双子座很有可能会与自己的伴侣发生一些冲突，导致自己的感情状态不稳定。双子座很有可能会在这一年里对自己的感情选择放手，这主要是因为自己伴侣的家庭和第三者的关系。金牛座，在2019年，金牛座的工作和桃花运都非常不错，因为金牛座的工作会出现很多变动，所以换工作频繁、出差频繁会让金牛座的感情逐渐显问题，在工作中又有很多异性来往。天蝎座，天蝎座在2019年的桃花运是非常旺盛，在这一年里，他们的魅力会有很大的增加，会幸福许许多多的追求者，这样天蝎座在这一年里最容易优柔寡断，很有可能因为第三者的介入而被迷惑。摩羯座，摩羯座和自己伴侣的感情状态非常不乐观，似乎感受不到对方的爱，逐渐开始敏感多余。在感情出现问题的这段时间内，摩羯座很有可能会重新做出选择。如果此时出现了一个符合自己目标的异性出现，摩羯座最容易心动。其实星座呢，也就是个参考，大家看着图的热闹。如果您或者您的爱人在这几个星座之中，如果是您自己，那一定要摆正自己的心态，忠于自己的爱情与爱人。如果是您的爱人在这份榜单中，那请多关心您的爱人，给他更多的爱，让他感恩，离不开你，不舍得出轨，对不起你，不要生生把心爱的人逼走，那就该追悔莫及了。再次祝各位有情人终成眷属，是前生造地是莫错过姻缘。本文图文如有问题，我们将及时更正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别忘了按赞哦。